幸能够邀请在这个论坛里面发言嘛。然后我刚刚看，我之前看了一下有点紧张，我在这里面唯一不是学者身份的。那请大家容许我们以这个民间团体 NGO 的身份来跟各位分享一下我们对于目前亚洲一些核能状况的一些观察跟心得。那刚刚前面几位这个前辈都已经讲了非常多的部分了，那因为时间有限，我也讲的就是你稍微快一点啊。那其实主要我们在看到今天这个题目，就是亚洲的下一个辅导到底是什么？虽然傅大伟老师说这题目可能是故意取的耸动一点，但是我觉得这个题目当然可以讨论到一些我们现在看到福岛核灾之后我们所面临到的一些状况。包含其实如果我们现在在看核灾之前，那在早上的时候我们看过麦斯奈德他已经讲了，就是所谓的核能复兴这个说法其实是盛嚣尘上的。那个时候呢，其实不只是台湾，甚至是我们说可以说全球的环保团体都努力在对抗核能复兴这个说法啊。那我印象最深刻的时候就是，之前我曾经在巴西参加所谓全球绿党大会的时候，与会的120个国家，我们大家都共同通过一个决议，那个决议就是我们说不可以再让核能复兴这样的说法来作为，就是不能让核能复兴当做这个我们说要节能减碳的这一个解决之道。如果节能减碳解决之道是核能复兴的话，我们觉得非常的糟糕。所以那时候所有的国家通过了这个决议，说我们应该在每一个在自己的国家之内，我们要努力的阻挡这个事情啊。那个时候呢，其实我们在看，在整个亚洲地区，包含在东亚跟南亚，总共有台湾、中国、日本、韩国、印度、巴基斯坦7个国家都有使用核电，总共是有112座商业规模的核能机组。光日本一个国家就54个机组。那在整个里面，整个亚洲里面，在新建中的核电厂有37座，其中22座就位于中国，而且中国还规划未来还要再新建35个机组。那在那个时候，我说的都是核灾之前呢，日本也宣布说，为了要这个节能减碳啊。他们希望呢，在2030年前要新建14座核电机组。那连原本没有核电厂的越南跟泰国也分别规划了2个新的机组。这是核灾之前的情况啊，那就是借由这个我们说气候变迁的原因，然后开始在推所谓的核能复兴。那我记得那时候台湾在2009的全国能源会议的时候呢，那也是这样子的。我们在听说政府在全国能源会议里面自己下的剧本是很想要在这里面决议塞进，就是核能在目前的核能在追加新建8到12个机组这样子，所以那时候我们听着觉得哇，这真的太糟糕了。所以环保团体包含像我们徐光老师，我们那时候大家一起来都到这个全国能源会议前面去抗议了。那为什么要抗议呢？为什么不继续好好开会呢？因为代表不够，因为在200个代表里面，民间团体只有10个。那台电光每个单位其实都只有一个代表，但是光台电就可以有3个。就其实，在我们大部分进不去的情况下，但我们只能在场外抗议。那当然有一些我们能进去的伙伴，我们在里面分散在各个会议里面去推。那最后在这个会议决议里面呢，幸好是没有决议到新增8到12个机组，都没有到那么离谱。但是呢，在那个会议里面也确定了，在那个时候2009年的全国能源政策里面呢，核一二三是继续要延役的，再延役20年，那核四继续新建。那这是那时候当下台湾能源政策。所以其实可以我们再看，就是在核灾之前的话，其实如果照 Mano 的数据来讲，其实整个核能复兴并没有这么的核能产业并没有这么复兴，但是在亚洲里面借由这样子的理由，在国内里面大肆在推动这样子的核能建设，那其实造成很多大家觉得对于再生能源或者其他气候变迁方法造成很多的排挤。那但是在核灾之后呢，这个情况似乎稍微改变了一些了，但是我也并不觉得这么的乐观哦。就有人说核灾之后，像刚刚我们在之前听到的很多的讨论，我其实都觉得有一点点单一哦。就是如果我们以说为什么车诺比之后核电厂之后大家还使用核电，表示大家不怕，或表示说更安全啊，或者表示说因为这个机型不同所以没有关系啊。那甚至在福岛核灾之后呢，也是在这样解释的话，说其实因为福岛核灾不会在下一个地方发生或诸如此类，来去解释各国的政府或民众到底反不反核这件事情，我觉得是有点失之单一。那我想各国的在政治经济还有它的社会文化上面对于核电的这个政策一定都有不同的看法，可能要必须更细腻的去看了。那我们在讲说，那如果我们现在回来看亚洲下一个辅导在哪里哦？我到底在哪里呢？那我们想说下一个辅导是什么意思呢？下一个辅导意思说是不是哪一个核电厂接下来可能会出事？那怎么样核电厂会出事呢？如果我们就辅导核电厂案例来，就是所谓1970年代所新建的最早一批的老旧核电厂，目前已经超过30年接近除役年限的这些电厂，是不是出事的可能是比较大的？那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们来看整个亚洲里面到底有多少这样的电厂，其实不少，包含我们在台湾，我们的核一、核二、核三就是属于这样的老旧核电厂，那包含在南韩也有，日本也有，
那在印度也有。那这些国这些呢，如果画成一个地图，但可以画成一个日本老旧亚洲老旧核电地图，我们来看它是会变下一个福岛。那同样的，那就会有人说，那我们就把老旧核电厂都关起来，我们就让新建的核能电厂来使用，是不是比较安全？新建核能电厂是不是就不会成为下一个福岛？那这也话也很难讲哦。那目前呢，全球仍然在建造中的反应炉有59座，但是有9座的建造时间超过20年，有4座的建造时间超过10年，包含我们核市场。就是当一个核市场在我们台湾已经建造差不多15、16年之后，它还算是一个新建的核电厂吗？还是它还是一个老旧的电厂？我觉得它是在一个很尴尬的位置。那其实核电厂的老化的问题其实很严重，目前全球400多座核电厂当中，高达80%已经使用超过20年了。所以其实可能不止亚洲，我只能讲说全球很多核电厂可能都会成为下一个福岛。如果我们再看老旧核电厂的问题了，那所以其实这是在核灾之前的一个状况。那核灾之后呢，我们再看到大家都担心自己是不是下一个福岛，我们都希望能摸福西马的时候，到这些国家，我们在东亚这些国家到底有些什么样的反应。那我们当然最先观察一定就是日本。那我们先来看到日本的反核运动，我们可以看到日本的核能政策，很多人也会质疑说，甚至我看到媒体有很多，我觉得真的是一些比较片面的报道，会一下说日本有没有办法断变零核电，变零核电的时候就说哇日本成功了。然后但是呢，当日本就是开始商业界开始反弹了，或者是说已经重启了一座两座的时候，就开始讲日本零核电破功了，不行了，他们撑不住，核电还是日本还是非核电不可。哦，我真的觉得这样子的报道其实还真的是太过片面的去诠释这个现象了。那我们必须要把时间拉长来看，福岛核灾之后，德国可以很快的宣布废核，那我觉得那是有德国它特殊的情况，它的配套政策或者它政治情况正好碰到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它可以很快的宣布。但是日本在核灾之后，它并没有办法马上的决定能源政策的走向，我们看到它是逐渐的，在核灾之后1年，在核灾之后2年，你不得不看到一件让全世界震惊的事情，是日本的54个核电厂逐渐的停下来。它逐渐停下来，它不是像我们是中央集权式的，因为他们的电力公司也分成9大电力公司，不是这个中央下令一声令下全部关的哦。它是日本的每个核电厂在每一年它都有个税休的时间，那税休之后呢，税休之后它再重新运转之后，它必须获得地方政府的运转执照。那但是因为现在日本各地方的民意反而非常的强烈，所以尤其是很多地方政府也开始转向，就觉得我要重视我的反核民意，所以呢不发给这些核电厂它的运转执照，退休之后的运转执照，因为理由是说你能不能保证你能够可以撑过像福岛核灾这样的事情，如果你能够确保你的安全能够到这样的地步，我让你运转。那很多电厂说我做不到，我说我要做到要等时间，或者说这个是个天价，还要更高的成本。因为这样的原因，所以让日本的核电厂一个地方一个地方的停下来，一直到今年的5月份，在北海道最后一个核电厂停下来的时候，日本经历了所谓的在这几十年来第一次经过所谓零核电，零核电。那这个过程当中，你可以看到日本的民间社会跟他的这个公共政策这样子转变。我们要说一个这么大的一个政策，在日本在核灾之前，你可以说几乎日本的主流全部都是永和的，那几乎你要看到反核的事情其实是非常非常小的。但是在这个之后，你看他这样大巨大的一个机器逐渐的刹车下来，他花了2年的时间刹车到现在。那本来是零核电的，那因为在今年夏天的时候因为很多的反弹，然后也有缺电的这样的说法，所以呢其实后来启用了2座机组。我们都说这是一个日本核电业的反扑，因为如果他不趁这个今年夏天启用的话，他可能其他的都不用再启用了。所以其实他们现在进入非常非常激烈的斗争当中，趁夏天这个理由，缺电这个理由启动了2座。好，当日本政府跟这个电力业者启动这2座之后，所引发的社会反弹有多大？非常之大。如果各位最近看新闻的话，有17万人上街，而且在不只是17万人上街，而且是在日本他们大江健三郎发起的，就是1000万人反核联署，现在已经凑到810万，哇，这是非常大的民意。所以日本政府自己在调查数据的时候，其实已经调查出来，就日本反核民意已经占到80%。那在为什么在日本80%的时候，这个政策还没办法刹车？其实我觉得这在公共参与是很有意思的。野田首相在今年他举办也是一个像全国能源会议的一个形式，然后从他们全国从下往上开始调查这个大家对于日本未来能源政策的看法。那这时候日本政府他们也提出了跟我们台湾政府一样，他们也提出他们自己的剧本。听说野田首相他自己的剧本是，他希望核电的比例在日本的能源里面差不多15%或20%。他
他希望有这个选项啊。结果呢，从下往上的各级会议啊，这各地民众一上来就说，我们不要15%，我们也不要20%，我们要0%，我们就是要零。所以整个眼前首相的政见是很糗的，因为他在这样子一个公民站上去的时候，发现跟他的剧本实在差太多了。啊，他迫不得已，他不得不说，好吧，那我们是不是在这个日本接下来2030或40年的时候到达零这样子？那当然，是不是真的有办法刹车？我其实还是不乐观，因为中途美国也对他们施加压力，啊，包含野田民主党、自民党他们换政权之后会怎么样还不晓得。我觉得这都需要更多的时间来观察，我没有办法一言去判断的。但是呢，我想如果各位最近去东京的话，我非常建议大家一定要去日本的首相官邸。为什么呢？因为日本就是自从那两个核能机组启动之后，社会反弹之大，不是只有一场17万人集会而已，而是每个礼拜五晚上都有上千人在首相官邸前面抗议，每个礼拜五的晚上。如果熟悉日本文化来讲，其实对日本的社运街头里面是数十年没有看过的异象，那对日本来讲其实等于是造反。我上个月我才刚刚去，我觉得这是非常适合所有去日本旅行的时候，因为每个礼拜我才都有，啊，8点到10点这样子，你就去你就可以看到数千人在这首相前面要求要这个停止核电哦。那是日本的状况，那我们再回来看，那刚刚像不管讲韩国的状况其实比较特殊，啊，大家会说，哎，韩国要用那么多核电，那为什么我们不学韩国啊？那日本是因为发生核灾要害怕嘛？那韩国怎么做？但是我觉得这完全不能光以经济上来看，我们必须去考量核能在外交跟经济跟战略上的意义。就像刚刚徐邦伦老师讲的，日本有完整的核能产业，韩国想要跟进，他们也想做一套完整的核能产业，但是台湾其实并没有核能，并不是有一个核能产业这样的一回事，我们其实只有核发电厂而已啊。我们其实没有办法靠卖核电厂赚钱，但是日本跟韩国还打算这样做啊，所以我觉得韩国他还在发展核电，他主要是为了经济上面。那日本可能还有所谓军事战略上的意义，都跟台湾不太一样。所以回过来台湾，其实我们来看台湾，其实反而是比较单纯。我们现在是在谈经济政策、能源政策上来谈，我们要不要核电，我们比较没有去谈。但台湾的核电厂的确还是有很多国际政治上的问题啊。那是我们比较在这个，是因为说在台湾是比较弱一点的，所以我们其实大部分都不太谈。但是这也必须要去纳入考虑。我们再来看，在所有的环境运动里面，如果你有哪一项的公共建设像核四这样。争议了20多年，有这么多的人反对，然后这个预算无限的追加，然后这个公共建设还告诉你不知道完工期间，也不知道完工预算，像这样建设恐怕在其他环境的运动标的里面可能早就被打败了。可是为什么我们的核四可以打了20年，我们还是在继续跟它缠斗？那我真的觉得后面还是有国际政策的关系。所以我觉得在看核能政策的时候，还必须要从更多方面的来看。那因为时间有限，我可能最后再讲一个，就是最近我们在看，因为我自己本身也在学纪录片的。其实不止社会学要观察，其实我们纪录片的作者也在等什么？等核灾之后的一年不够，大概要2年3年，那个纪录片出来才能真正看到核灾的方向，那个被记录的那个人民的真相是什么？那现在逐渐有纪录片出来了。那前阵子我看到的一部纪录片，他在一边在反省这个事情。日本有一位学者武田邦彦，他就说了，他说这个一个巨大的科，如果我们要这个一个巨大的科技的话，它需要一个诚实的社会。我觉得能源政策在韩国这边，你可以看到能源政策的那个权力啊，那个意向，那个民众参与机制的解严，是逐渐在这个刹车过程中逐渐被崩解的。日本以前所谓叫原子立村，就是他们是一个整个的核能产业结构完整，然后包含这个政商关系什么什么都很完整，但在这个结构里面，在这几年间开始逐渐崩解。那是不是民众真的的那个公共参与跟权力就可以上来啊，去决定自己想要用的比较友善能源？好，那我觉得这个值得观察。那同样的，我们台湾是不是像刚刚林哲老师说的，我们在这个过程当中也是能够争取我们所要的，不只是绿色电力，甚至之前我们曾经在今年的全国气候变迁会议上提出我们应该要求电力所谓的零增长，就是以节能跟产业调整为优先来决定我们能源政策。那我觉得已经不单单是在谈核四这个270万千瓦我们要不要取不取代，我们不是在谈单一电厂的问题，我觉得是在谈整个能源政策决定权，还有我们这个选择未来能源走向的一个方向。好，就报告到这，谢谢。